不给偷看了。嗯。笑什么？没有，怎么了？你赶快说。Hello， 下午茶新闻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李正浩，我是沈俊。想写，但我不知道怎么拼的。C 开头。哇，人家说那个没有在那个。因为我蛮笨的。啊，帮我写注音。好。你有看到吗？3、2、1。你不要给我写什么恰普特。你不要给我写什么恰普特。啊，真的。换一个星座。啊。可以快速做的。这个怎么可能需要时间？没事。好。没有，因为我刚刚本来写这个。OK， 我不知道。饮料红茶小天使。对呀、啊。红茶。哎、欸，所以我们还可以错吗？没有，这就跟你刚刚想要写的。对对对。哎、欸，要写一样的东西，对不对？那你要写一样。正好，你知道的。他确定知道。正好，你知道的。应该是知道。身为一个这么喜欢自己的人，对吧？我就是没有，我知道他会写自己，我知道他会写，因为我知道他知道。没有，因为。这是我们默契。3、2、1。不知道。他也照搬，他是真实的校园啊。没有啊，那个田主任啊，田主任。我说啊，你为什么最怕遇到我？没有，有没有解释？我想说不知道写谁，为什么不会怕遇到你？遇到你开心的样子，真的耶！怎么感觉脸没有开心？哎，说实话吗？实话，真的啦，真的，徐启章那么爱你，对不对？为了要你离开，是啊。其实我刚本来想，我本来想写泡面，结果你跟我讲剧，我就变蓝白拖了。哎、欸，其实我一开始想写泡面。我刚其实有点小忘记。一人一次好不好？一人一次。真的是。一人一次哦，一人一次哦，对一样的人。对啊。那是可以，谢谢。就是那一题是一定会中的吧？那还是。哎、欸、对。最后一题最重要。最后一题最重要。最好看，一定要看。About you， 默默的我，不默默的我们，最好看，超好看。那个萧敬腾吧。哎，我们差一题，我们就不用了。可。是这样。怎么了？我有话想跟你讲。你这样子，你眼睛先闭起来。闭起来。闭起来。好。不可以偷看了。嗯。笑什么？没有，怎么了？你赶快说。好痒啊！好痒啊！为什么要一直笑？哦，对，我们还没演完。我们要认真。你喜欢我？我也喜欢你。哇哦！太激动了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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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谢谢。